来继续来看民进党检讨着因选输的原因，讲林志坚的论文事件是导火线。昨暝立法院调野协商，国民党的立法院党团透过预算的提案，要求林志坚的指导教授，也就是国安局的局长陈明通，都要道歉落台，讲当下陈明通是野性地真火大，来回呛讲林志坚的这个案，真确定就是一件冤案，讲是冤枉的。民进党的总调郭建明嘛，甲陈明通来斗战声。不过，国民党的立委认为讲，毋是干那论文的事件尔，还有新德市政等等各种的问题，林志坚拢爱坦然来面对。林志坚这个案子很确定是一个冤案。对。台国法所教授嘛是前新德市长林志坚指导教授的国安局长陈明通，伫昨暗时的调野协商当中替爱豆出声，连民进党总调郭建明嘛伫边斗相挺。所有的证据，包括郑明忠委员、温碧霞委员都看过，这是一个冤案。我在这里必须说明，通过这样的东西，我没办法接受。强调2摆林志坚的论文案是冤枉的，会这么生气，是因为调野党团对外交部预算提案协商，国民党团要求陈明通针对林志坚论文案会实的落台。分证据说一分话，所以说，陈明通局长有他的讲法，但是不讳言。我觉得，相关台大以及其他学术单位也已经做出，他们的一个定论啊。林志坚先生，我觉得还是要坦然面对，而不要甩锅。我认为所谓的论文的风波，固然是在大选当中吸引社会注目的一个重要焦点，但是持平而论，过去我们在施政上有许多不足，对人民的感受、对人民的需求没有能够充分的满足，这才是真正主要我们应该正视的问题。民进党认为，这摆叫下一大选的主要原因，就是因为论文事件处理无妥当。对去年7月中发出4千字声明，替林志坚破冤枉了后，陈明通搁一摆出声相挺。今日下晡，台北地院嘛针对论文案开庭来审理，林志坚估计嘛会参加。到底敢真正是冤枉的，都要等法官做出公正的裁决。华视新闻看起来，赶快订阅我们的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，欢迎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最新最及时的资讯要提供给你。